喜欢秋天吗？还真的。日本有个地狱。日月把氧气我是觉得一些固态东西，固态饮料。哇，好热，不见了，好热。大家去烧盐。是你们讲的没有错，没有骗。真的假的？要给钱的。开玩笑可以啦，所以刚才开玩笑。因为我开玩笑100次了都没人给我钱。真的爆炸起来就不好了。会它不会爆炸，爆炸后。Brandon, turn around, let me take a picture. 哎呦，我会跑很快啊。不是，这是1万次有一次爆炸，这个 breathe 炸。Can you get closer?